大家肯定知道拉布布吧？这玩意儿这2年那是火得一塌糊涂，连那个泰国公主、各路大明星都疯狂的收集。他背后的老板更是靠着这个玩偶赚的是盆满钵满，直接把店开到了美国，开到了欧洲，号称要打造中国的迪士尼。那这本来是个挺长脸的事儿，对吧？那中国的文化 IP 出海，赚外国人的钱，这叫文化输出。但是这几天发生了一件事儿真把人恶心到了。据《纽约时报》报道，美国那边有个极其奇葩的非营利组织，这帮人向全美国宣布了一个惊天大发现，说是在拉布的衣服布料里检测出了中国新疆棉花的成分，这严重违反了我们美国的法律。哎呦喂，我看到这条新闻的时候，我真是气笑了呀！这就叫欲加之罪，何患无辞？这就是莫须有的构陷啊！美国堂堂一个超级大国，放着国内那么多的通货膨胀、零元购不去管，天天盯着一个塑料玩具的裤衩子较劲儿，这说明他们已经陷入了重度的对华被害妄想症。只要中国的东西哪怕是一个指甲盖大小的玩意儿他们都觉得里面藏着中国威胁论。那按照美国在2021年搞出来那个极其流氓的法案就是说只要你这个产品里被查出来有EC好新疆的影子，不好意思，直接拉黑。你旗下所有的产品永远别想踏入美国的市场半步，除非你能自证清白。美国人耍流氓咱们早就见怪不怪了，毕竟人家这种操作已经刻在 DNA 里了。真正让我今天拍桌子的是咱们这家当事企业泡泡玛特的奇葩回应。大伙儿猜猜面对美国这种无理霸凌，面对这种恶意抹黑，咱们这位号称走向世界的中国潮儿巨头是怎么做的？泡泡玛特的公关部哆哆嗦嗦的憋出一份声明，大伙儿听着这份软骨头的腔调，哎呀，我们公司一定会严查供应链中涉及新疆棉的情况呀，我们对自身和供应商都要求达到最高标准呢。大家别生气，我们旗下只有少部分玩偶的衣服是用棉花做的，我们正在制定计划，以后卖给美国的产品我们坚决不用棉花了，我们用其他材料替代。听听这叫什么呀？这不叫公关危机处理这叫华贵求饶啊！这要把咱们中国人的脸按在地上摩擦。人家拿一盆脏水泼到你的脸上，你不仅不反抗，你还赶紧掏出来手帕帮人家把泼水的手给擦干净，陪着笑脸说，大爷您别累着，下次我换个姿势让您泼。就是一句话，恶心。什么叫调查涉及新疆棉的情况？什么叫最高标准？难道你的意思是说用了我们中国的新疆棉就成了最低标准了，就成了见不得人的脏东西了？我们自己国家种出来的品质全球顶尖的白花花的棉花，在你们这帮高管眼里就成了需要避之不及的垃圾了，还大言不惭的说卖给美国的不用棉花，用替代材料，合着你们还搞双标是吧？怎么着？你们的意思是优质的新疆棉只配中国人用，给美国爹用的产品必须是没有新疆基因的。看到这个回应我作为一个中国老百姓，作为一个掏我真金白银买过你们家玩具的消费者，我的心真是哇凉哇凉的呀。为什么我今天这么激动啊？因为新疆棉这3个字在咱们中国人的心里它早就不是一种农作物了，它是咱们的民族底线，是咱们中国工业的脊梁。咱们来好好扒一扒美国人为什么非要死盯着新疆棉不放，真的是因为他们关心什么强迫劳动吗？拉倒吧，大伙儿去翻翻美国的建国史美国是怎么发家的？南方那些一眼望不到边的棉花田里有多少奴隶历史他们美国人自己靠着强迫劳动起家的，现在洗白穿上西装了，就以为全世界都跟他们一样心理阴暗，这就是典型的心脏的人看什么都脏。中国的新疆现在是什么样子我虽然呢是个敲键盘的，但是我也看过新闻，也跟去过新疆的朋友聊过现在去新疆看看，那一眼望不到边的棉花田里哪有什么人全是北斗卫星导航的大型无人播种机。到了秋天满地跑的都是几层楼高的采棉机，天上飞的是喷洒农药的无人机。一个大叔坐在空调驾驶室里喝着茶水听着歌，一天就能收几百亩地的棉花。美国人说我们强迫劳动，我们强迫谁了呀？强迫擎天柱去摘棉花了吗？还是强迫大疆无人机加班了呀？如果这也叫强迫劳动那我们确实挺残酷的，我们连机器人的人权都侵犯了。那美国人明知道这是谎言，为什么还要闭着眼睛瞎扯淡呢？
核心原因只有一个：生意、利益、霸权。咱们中国新疆的棉花产量占了全球的20%以上，占咱们国内的80%以上，而且质量那是杠杠的呀，纤维长，拉力强，做出来的衣服就是舒服。那有了新疆棉这个超级大后方咱们中国的纺织业才能独步天下，把全世界的服装供应链死死捏在手里。美国人看在眼里，急在心里他们搞不垮我们的芯片，搞不垮我们的新能源汽车，他们就想从我们最基础盘子最大的纺织业下手。他们炮制这个新疆棉的世纪谎言目的就是为了在全世界供应链把中国踢出去。他们要让全世界的品牌都不敢用新疆棉，从而摧毁咱们几千万纺织工人的饭碗，夺取全球棉花的定价权。这是一场国运之战在这个节骨眼上，全中国的老百姓都在咬紧牙关力挺新疆棉。咱们国内的品牌像什么安踏、李宁、鸿星尔克，哪个不是把支持新疆棉几个大字印在最显眼的地方？大家还记不记得前2年耐克、阿迪达斯、优衣库那帮外国牌子为了讨好美国跳出来抵制新疆棉，结果呢，中国老百姓怎么教训他们的？一夜之间全网抵制，大商场门可罗雀，直播间被骂的直接关播。你们吃着中国人的饭，还想砸中国人的锅，门都没有。这帮外国品牌最后被教训的灰头土脸，在中国市场的份额一落千丈，这才知道疼了。可是今天呢，咱们自己土生土长的中国品牌在自己家里靠着中国年轻人的钱发家致富的泡泡玛特，在面对这种大是大非，面对敌人的枪口时，居然连个外国品牌的骨气都不如。人家还没开枪呢你直接把白旗就升起来了，这就叫软骨病，这就叫买办思维。那我知道泡泡玛特那帮高管们肯定有他们自己一套逻辑，他们心里面肯定盘算着美国市场那是多么大一块肥肉我们好不容易冲出了亚洲，走向世界了，千万不能因为一点点棉花惹怒了美国大老爷。只要我们服个软，认个怂，改个材料，我们就能继续在纽约的时代广场卖我们的盲盒，赚美元多香至于民族大义呢，那玩意儿能当饭吃吗？天真了我今天呢把话撂这儿，你以为退一步海阔天空？对付美国这种国家你退一步就是万丈深渊。美国人今天能因为拉布衣服上的一撮棉花制裁你明天就能因为你玩偶上的塑料是中石油产的制裁你，后天就能因为你玩偶长2个长耳朵，说你窃取了美国兔八哥的机密制裁你。欲加之罪，何患无辞呀？他们要的根本不是什么环保，不是什么人权，他们要的是你的屈服他们要让你在全世界面前承认，我中国的东西就是有罪的，美国大爷制定的规则就是真理。你泡泡玛特今天为了保住美国市场，去搞什么材料替代，这不仅是在打自己的脸，这更是在变相的承认美国那个荒唐的法案是合法的。你这在给敌人的弹药库递子弹你让其他还在苦苦支撑坚守底线的中国出海企业怎么看呢？人家会说，你看泡泡玛特都承认了，说明新疆棉肯定有问题嘛。你这就是一颗老鼠屎坏了一锅粥。更可悲的是这帮高管们根本搞不清楚自己的基本盘在哪里。泡泡玛特你摸着良心问问自己，你那千亿市值的帝国是谁给你垒起来的？是美国人吗？是中国年轻人是千千万个中国消费者。你现在为了迎合那个对你满怀恶意的美国政府寒了国内10几亿老百姓的心，这就叫捡了芝麻丢了西瓜，丢了西瓜还要被芝麻给噎死。你以为美国市场能救你？没了中国大本营你跑到美国去人家只会把你当成一只没有根的流浪狗，想踢一脚就踢一脚。中国品牌走向世界，我是举双手双脚赞成的。我去年呢还专门做了一期拉布布的视频，赚外国人的钱拿回国来建设咱们的祖国，这是本事但是走向世界靠的是过硬的产品，靠的是独一无二的文化魅力，更靠的是挺直的脊梁骨大家可以看看比亚迪，看看大疆，美国人怎么制裁的？加100%的关税，封锁技术人家弯腰了吗？人家妥协了吗？没有大疆是直接怼回去，老子就是这个价，爱买不买，不用我的无人机你们美军就去吃土吧。结果呢，美国大兵还不是捏着鼻子偷偷摸摸的买大疆，这就叫实力带来的底气。反观泡泡玛特你一个做玩具的，
你有什么不可替代的核心科技啊？你卖的就是个情绪价值，卖的就是个文化认同。你连自己的民族底线都守不住，连自己的文化根基都能随意出卖，你还指望外国人能高看你一眼？其实呀，我今天坐在这儿讲，心里面更多的是一种悲哀。美国人手里面挥舞着大棒，今天指着这个说啊你有罪，明天指着那个说啊你不民主。他们的理由总是冠冕堂皇，仿佛他们就是上帝派来的审判者。他们要的只是一种顺从一种全世界必须对美国话语绝对服从的病态心理。凡是不能纳入他们轨道的事物都要被打上异端的标签然后被无情的清除。但是更让我痛心的是我们自己人里总有那么一小撮听到那边风吹草动便立刻慌了手脚，急忙撇清关系的人。难道我们自己脚下的土地我们自己亲手种出来的白得耀眼的棉花，反而需要得到强盗的认可才能存在吗？这种骨子里的怯懦与不自信这种奴颜卑膝的做派，比任何外来的航母导弹都更让人感到脊背发凉。最后我想隔空对泡泡玛特说，希望你们能有点中国爷们的血性，硬气一点，把那份狗屁不是的公关声明撤回来，挺起国的脊梁，拒绝向霸凌低头。如果美国真的敢因为新疆棉禁了你们的产品，那就堂堂正正告诉他们，我们用的是中国最好的新疆棉，干净纯粹，你们不配玩我们的拉布布，哪怕毅然决然的退出美国市场，也绝不能接受这种霸凌行径。守住新疆棉的清白，守住中国品牌的尊严，咱们中国老百姓绝对会用实际行动买空你们的盲盒，撑起你们的市值。但是如果你们执迷不悟，非要当这个软骨头那不好意思从今天起我这辈子1分钱都不会再花在你们的塑料小人身上。